近日呢，在河南的开封发生了令人唏嘘的一幕：一位老人骑车摔倒在暴雨积水的马路上，因为无人施以援手，不幸身亡。事发在8月30号的下午，由于刚下暴雨，街道马路都积水了，水深没脚踝，但是对于车辆行驶是没有影响。一名身穿深色上衣的老人驾驶着一辆电动车慢慢地驶过，到路中间的时候呢，不小心突然摔倒了，车翻人倒地，半浸在并不算深的水中，老人在水中挣扎不起。老人倒地的时候，路边有很多人目击，其中2女1男见状即刻趟水过去，但是靠近落水者看了一眼之后，不但没有伸手去拉，而是马上又缩回了路边。其中一个女的指手画脚的示意其他人上去救，但是也没有人愿意去，她也离开了。其后呢，又有多辆汽车驶过失事者的旁边，均是熟视无睹。直到过了3分钟之后，老人已经无动静，仰躺在水面上，被水浪冲离原位，才有几名路人过去。路人将他拖到了路边，但是这个时候已经没有了呼吸与心跳。